分你吃。妈妈在给我煮水饺了。老板，煮水饺啊！老板，煮水饺。妈妈有在煮哦。这个太好吃啦！哇，太好吃喽！阿尼阿维吃了三碗面面的。乖乖也要叫乖乖学依依一样，自己吃面面吃三碗，还是吃五碗？对呀、吃很多碗，还是六碗？乖乖都吃很慢，他都吃一碗而已，很少，所以太瘦了。是，所以我吃很多很多，所以你要长高哈、吃很多才会长高啊，要大口吃。是是，太好吃了耶。那车才不会跑进去。是。这个小孩很专心的在吃面面，我们不要打扰他，让他专心的吃补补，让他专心的吃面面，慢慢吃，还有很多哈、一口吃完这样慢慢吞下去哈、看到我的肚子都饿扁了。因为它吃起来好像很好吃耶。你在煮，妈妈煮得太慢了吧？